先看视频。现在真的是除了特斯拉，其他的新能源车都不敢修了。修了10几年的燃油车型，也从来没听说过哪个车型修了个电池，读了个数据啊，被抓进去了，真的是吓死人了。所以啊，现在专修特斯拉，只有特斯拉没事，不锁车也不锁电池，不像现在有的一些车企啊，它既要签一些保密协议，它还有的时候会锁车，搞得车都不像车主本人的一样了。你说搞笑不搞笑？看到没？修理工现在已经天塌了，路现在是越走越窄了，只敢修特斯拉。目前这些电车里面也只有特斯拉敢让车主在外面修，然后还提供质保的车企，还是对自己的技术有信心呀。咱们国产遥遥领先们那就不一样了，你拆个电池包，直接把修理工都给起诉了，让赔付800万，还把人家给送进去了，直接踩缝纫机半年。咱们不是崇洋媚外啊，就是在纳闷，为什么国内那些吊打碾压特斯拉的遥遥领先们不敢放开让修理工来修呢？这个属于是维修售后垄断呀。抖音搜索车企法务部，现在这舆论环境，真话谁还敢说呢？法务不守法，专搞文字狱。